亲爱的全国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准时收看《亿万大赢家》，我是大家的好朋友黄世明，为你做现场。那么今天呢，顺利的突破了前波的高点17633，哦，今天是开的一个开高盘，震荡走高，目前是涨了106点，成交量也适时扩大，那么贵买更强哈，那么这表示什么呢？表示说这个行情啊是趋势向上，所以你要择优布局。整个行情我们从这个10月初的时候就告诉各位，这里有一个所谓的报复性反弹，直到今天正式的突破前波的高点17633。那么以这种架构啊，已经完成了这么好的一个底部啊，将来突破了18034，成为一个大底，成为一个大底，那么行情就不可小觑啊。所以大家也不要那么悲观哦，因为股票市场啊，唯一的缺点就是什么？现在啊，这个所谓的各个股票的位阶不一样哦，包括它的强弱哦、量价都不一样，所以造成在选股上确实相当的困难，确实相当的困难，算是高难度了哦。你不见得你，尤其最近在涨的有一点补涨股的味道。不像前波段涨的汽车概念股前面那么强，那么低空卫星还是存在很强，但是元宇宙又换人当主角，所以它也是一个轮涨的格局。可是有些已经涨这么高，到底你要不要追？它的风险相对是大的。一个概念固然很重要，但是股票市场还是要回归到基本面去了，就是说你的本益比太高，到最后就是怎么样，泡沫化，一定是如此。很多股票将来必然也会泡沫化，所以像我跟大家讲的6509，那是一个梦，很好的梦，就是所谓的电池嘛。电池因为电动车一定要有电池嘛，那电动车基本上也是在做这个涨多的一个休息嘛，休息完以后它还会再涨。那在这种主流休息的情况下，那是不是主流会不会换人？那我们来看今天的这个盘势啊，涨多的就是电子股。生医跟金融似乎是三分天下，哦，那以电子跟金融，金融跟电子应该促成为双主流的机会最大，因为是第四季，所谓的这个夏，这个春耕夏耘啊，这个秋收冬藏，所以第四季的时候啊，很多集团股会做账。银行股也会做账，尤其在明年面临的是第一个，我们看到通货膨胀那么高。通货膨胀真的是很高啊，美国股市达到6.2，在前上个礼拜公布的，这个可以说以美国的这个联准会可以忍受是2%啊，那么可见得它这个限缩要来，哦，这个一定会来，那么通货膨胀的情况会来，升息势必会来，那么在升息跟通货膨胀势必会来的情况之下，你在布局上似乎除了电子股之外，你可以考虑到金融股、资产股来做你长线的布局，尤其第四季金融股是有机会的。好，那我们来先来看，我们上个礼拜有跟大家讲的联发科，对不对？你看今天联发科就很强，这是补涨股2454。你看今天它正式突破了1000，啊，我跟你讲说我买948嘛，结果再打下来连拉三只，这个是怎么样？攻指数的要角，因为这是。联发科的业绩是好的不得了，哦，它可以避免高通了，结果你看前波段被人家打成这样子，有没有看到？被人打，那么就表示什么？其他的股票啊，群魔乱舞啊，涨翻天，竟然联发科啊涨不动，啊，这个就是其年底做账也有关系啊，所以联发科适时的正式的突破1000，我想联发科的1000是合理的。绝对是合理的，好，那么很多人套在这个1100多块，很多人套在这里，很多人，你看它这个股票真的是不容易涨上来哈，但是股票会涨，就是会涨，哦，它是补涨了。那我跟大家讲，前波涨的很多的金豪科，也是我们在布局的在145块布局的股票啊，145块布局以后，现在100，今天也是最高165，在现在这边。
那以这个是213块跌下来的股票，它在反弹过程中难免有这个套牢的解套卖压嘛，解套卖压完了以后，它还会再还是有机会再做攻坚，这是我们145块买的股票，持续的握有，好，这个本益比天低啊，这个所谓的前三季赚了13.72。我们看到，我买股票一定要怎么样？从基本面着手，一个好的股票我才会买，即便它是。他就是将来啊，我认为他有希望，我才会买13.72，啊，那么有些股票我是不会乱买的，再好我都不会买，因为你要当股市的长青树就是要这样做。你看我11月9号上个礼拜，我跟你讲说我电动车也都卖了很多，包括智研我在高档出多，我在开始转进金豪科145报到现在，有高点我也没有卖掉，只是每天的我都。是握有，好，我买进我都告诉各位了，我每都秀勾讯给你看。很多人是用讲的，不用做，不然就是追高，我秀给你看，一档一档秀给你看，哦，这个都会上攻，这个我慢慢给你秀给你看的，这就是诚信的。因为我在上个礼拜开始在做换挡的动作，有些股票涨高的，我不建议你不要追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这个，我简单的跟大家讲，5351，我有没有叫你追？我不会叫你追，即便它要再涨，我也不会叫你追，它在整理嘛。那我们是在42.5块买的，你说现在叫你来买，已经涨了一倍了，我怎么叫你买？不会叫你买，我就找一些比较底部翻上来的股票给你买。像松汉，对不对？礼拜五跌，我会讲给你听啊。松汉，好，这个代号是5471，好，我会讲给你听啊，对不对？它已经慢慢涨，慢慢涨，已经又要到了这个半年线了嘛，最高92.927嘛，92.7嘛，你看又到半年线。那你买这个底部很稳的股票，叫温拉坦。对啦，我了解说投资人哦。很想说每天涨停板，我也知道你们想要的是说天天涨停板最好，我也是希望如此啊。可是股票市场并不是每天可以涨停板的，有时候是买了涨，等它涨停板。当初我在买智研的时候，我在买智研的时候101块、104块、107块，大家看得出来智研会大涨一倍吗？你看得出来吗？你看得出来吗？你在这边看得出来吗？看得出来它会大涨一倍吗？啊，你就好野人啊喽，产品弄啊采高机就好啊，对不？股票市场往往是事后才看出来，事后才看出来，对不对？5351也一样啊，我41块买的时候，42.5块买的时候，你会想到这边才跳三根涨停板，你会想到吗？啊，想到大家都有该变啊，产品啊，我也是慢慢买。哦，89块多买的，我买都会写出来给你看啊。事实上也是这样买的，哦，一点都不假哦。投资朋友，这一点都不假了，对不对？11月11号买的啦，啊，我就慢慢买上来啊。啊，我还另外跟你讲说，你在讲这个所谓的元宇宙，还有一个这个所谓的感测元件，我就跟你讲这一档股票叫做光雷，有没有看到2340？它是股性比较。差一点点而已的，哦，你涨这一波以后，我跟你讲，休息下来才是早买点，有没有？我说即将上涨，这也是元宇宙概念股啊，他是日本人买去了，介入当董事长，市场派慢慢退出，这里就是要让日本派的人卖，天把股票卖掉，然后人家要接得出，要大干一场，那投资的8亿，要大感测元件，日本人的技术。就是这样形成的。你看到 LED 导线架，哦，像顺德现在涨成这样，它本益比都20几倍，那5285一样啊，他们也是都跟日本人来买技术的了，对不对？一家日本的这个导线架公司啊，把它分作3个等份卖给台湾。那顺德它是比较敢接单，哦，它比较敢接单，比较敢抢单，所以它价位比较高一点点。但是都是很高的啦，价位都到这边了嘛。今天涨停板，它也是拉到200块打下来，今天涨停板，这是补涨股嘛。价位到200块，它获利能力怎么样？
第三季前三才赚 3.5 而已啊，这就是 LED 导线架，它这个导线架这个算是 IGBT 的导线架，这有高功率的不是那么简单，电动车就需要这个。我今天不是在推荐这个股票了，我是跟你讲这个道理。那你到第四季，当然它可以涨停板了，因为华人没有跑掉嘛，它做要做账的关系嘛。那你到第四季，像这个6191，好，我来跟你讲6191。这种股票你就不用怕嘛，爆买单就把它爆起来嘛，它整理完一定还有一波。为什么？你看它前三季赚多少？4.4，细可喜。这个是华兴集团的股票，华兴集团比较到多年底一定会做账，它业绩这么好啊，赚4.4，结果怎么呢？股价是这样子，电子股呢，结果是安呢，干不利。哦，它配股配息的话也不会太差嘛。这个就是我要布局的股票嘛，买的放着也没有关系啊，这不料嘛。做股票你阵吼，即马行阿只吼，你唔通想讲哦，我要挂大好谈。我跟你讲，你看你那乌白料哦，你是会套牢呢？不是说不会套牢呢。像我前周上跟大家介绍的股票都不错，对不对？哦，我十月份跟大家介绍的股票真的是很不错啊，都大涨啊，都从基本面去选股啊。对不对？我当初跟大家讲说，这个 mini LED、低空卫星等等这些股票，对不对 ？ARVR 这些股票，是不是你常常看我的节目？我这一张给你看几个月了，一个多月了吧？低空卫星 ARVR， 这个是领先市场布局的股票啊。所以你看，我十月份能够获利，智研、聚合、德威、鹏程，这个都在整理的，不要买。易创。这个还在盘，我出一半的，康普、美西嘛都拉回了，元泰也拉回了，宏达电，你宏达电2498，我那时候38.5块买的了，你今天能讲吗？我跟你讲，这边拉去，已经涨一倍多了，我38.5块买的了，对不对？那你怎么买？元宇宙不是只有它有了，而且还没有赚钱呢。但是，所以股票做股票，你要走在前面。像我8月16号就跟你讲这个电动车、电池这些哪一档不是标，都是标给你看的嘛。所以我都是从基本面选股、技术面、筹码面切入，用心选股。所以我为什么能够领先市场？而且我现在的动作是谈的先跌到跌啊，重新布局，从底部翻身的股票，安全又会赚钱。前波段我们赚钱抢速度，速度快钞票入口袋嘛，你要把它卖掉，你才算是你赚的嘛，是不是？智研一个月，9月1号到现在赚一倍，易创也赚差不多一倍啊，聚合也一聚合，这样子走你会赚，你怎么赚？我这边买赚50、15、17，这边55+50。你买的两个平均53，那一半啊，不是赚100多%吗？这个股票有没有大涨？没有啊，没有大涨啊，怎么会赚？我们就是这样赚，卡打是堆一波一卡赢，所以得到用最短的时间赚最多的钱啊！强者恒强，强买第一个强去。你们很多人都是抢来抢去，不应当的抢股票，抢股票你敢无谈？无一点谈啊！不会，安尼不是办法。你爱做长线跟短线，长短兼备，然后。哪一个是在流行，你就做哪一个流行。低空卫星流行，你做低空卫星嘛，对不对 ？ARVR 做最 ARVR 不要做最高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绝对不与主力挂钩，买卖无挡，带进一定带出，远离套牢，不做死多头。亲爱的投资朋友，我们就是这样一步一脚印走过来的，如此才能够在股票市场啊做长青树，做长盛金。说实在的，很辛苦。因为我不是在讲涨停板，很辛苦，但是辛苦是有代价的。人讲天公疼戆人啦，天公绝对疼戆人，无可能疼迄落越干越叫天不降。你每天跳来跳去，绝对袂赢啦。啊，魏老师是包山包海啦，伊股票20-30栋啦，你要底下面我拢有啦，歹势啦。啊，你是要来赚钱啊？一项买一支。啊，互你赚一倍嘛是如此利益的呢。啊，咁有，逐支拢赚一倍，啊，佫有人迄一个月赚500%，啊，你要骗什么人？往骗的无意思。哎，确实，卡打是对，一步一卡赢，行出来才是你正经的财富啦。你知无？
快速机动，隔日冲、三日冲，追求绩效，长短配置，花时器材，压估值哦。我们压估值这一次也是不错的，从智源到这个聚合、易创，哇，这都大赚，对不？你资金要很多吗？不要，你若五十万，你去参加别人，甲你买三十支股票，啊，你是要赚赚一个贵的，啊，一支才万几块，才万几块，要买什么股票？根本都买不着股票嘛，啊，就好看无好吃嘛，很有效，对不？好看无好吃，咁无效，对不？无效，迄不是做股票的方法。欢迎你加入我们LINE小老鼠莫五五六八，好 Telegram。我们每天都有最快最新的信息，好，万亿万家族，我加购了。我们今天会贴上，所有的这个金融股未来的这个展望，金融股的获利能力，我认为第四季在升息跟所谓的通货膨胀的效应之下，金融股会变成台股很重要的一个支撑，叫做电金双主流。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再回到节目的现场。持用心选股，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，从大盘技术面、基本面到筹码面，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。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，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，唯有摩尔名闻遐迩。Do you want more? Welcome to more. 欢迎来电02-2394-6168-2394-6168。摩尔坚持用心选股，全球经济脉动到总体经济。从大盘技术面、基本面到筹码面，面面俱到的选股策略，摩尔坚持创造会员最大获利，作为长期核心竞争力，唯有摩尔名闻遐迩。Do you want more? Welcome to more. 欢迎来电02-2394-6168-2394-6168。欢迎回到节目的现场啊！过了这个以后啊，就是群魔乱舞啊！哦，这个1803是会过，那这个要过啊，一定要有前指股。你看今天的莲花科，还有这个金融股里面的富邦金、国泰金这些、中信金这些股票化威了。那有些补涨股也衬托出来了，哦，有些补涨股是值得买，你至少像强短都 OK 啊，像我加高。对不对？我认为他就46块买的，是买了以后我上去也是卖给他，这烟坦他不会散了，对吧？8182啊，你不要去抢哦。你看我46块买，现在也是到53.5、54块了。我先把它，我今天也有把它卖，我前几天、昨天这个上个礼拜就把它卖掉了，先卖一下。这个叫做短线操作哦，短线操作给烟坦了啊，能叫做二日冲啊。赚6块钱，也是差不多接近15%，对不对？你没多谈，你那空盘股两块跳瓦股，我说这样子二路冲啊，6块就带，这个是短打的股票，所以本利比低，你现在嫌本利比低的股票来买，你就会赚到钱了。像我也跟你讲说，地家对不对？啊，地家这个也是地，这个是加高，像地家也是，我是125块买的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上去出一半哦，地家，它这个362376嘛。对不对？上去出一半嘛，哦啊，我有出一半啦，我另外一半随时都可以把它出掉啊，125块买的，因为我做别的股票，包括智研这些股票完了以后，你说哪一档股票都涨上来了，不可能买在，我不会跟你讲说，问人家开心不会，哦，我赚多少，你真笑哎，哎，我他妈的跟你一比一画赚多少，那我要干单呢，我那是资金是有限的。你资金敢有可能包山包海，逐项拢买？我甲你讲，恁看拢买20-30档的股票啦，我了解啦。啊，逐天要抢股票，敢有遐侪钱？啊，我们就是该卖再卖，哦，我讲五档嘛，卖掉再买嘛，这不然就是安尼啊。你看华勤，我前几天嘛甲你讲，顶礼拜我来讲我卖掉啊，3515，对不？啊，我卖掉了，啊，你不要再抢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都卖过抢啊嘛，对不？哦，我180块买嘛，哦，啊，抢个起走一抓。这是我们总统会员的股票哦，卖掉以后你就不要抢了，我们再找股票给你做。你看买了以后不久就涨停板了，是不是也是飙上来啊？从186块飙到这边了，可以了啦，也赚得差不多50块了，对不对？那长荣
2603这是尾期的股票，那没有办法，被这个法人乱搞哦，包括2636也遇到这个问题，没有关系，反正我们低档买的了，哦，就慢慢做嘛，股票本来就是如此啊，你要寻找被低估的股票，而不像每天像乌头苍蝇捧来涨停，啊，看也叹气，你们天天看节目是看包山包海的节目了，买了一大堆的股，你老是都买一堆啊，股票都买不一堆。啊，起的提起来讲，落的讲点点，对不？啊，这就是啥？天天打高空讲涨停板就是金光党嘛，伊就干那要爱你的钱了呢，爱你参加会员了呢嘛。黄世明不一样啊，我是一个负责任的人啊，我认为投顾事业是一个良心事业。我遇到很多投资人，我像上个礼拜五也遇到一位投资人，他参加四个老师，啊，不会不会拢买差皮啦，啊，买一堆股票。也不叫进，也不叫出，每天就叫你细报。啊，你快挂嘴，经常会不会公平？我请问你，来到我这边，我就要活络他的资金。该买我叫伊卖掉，钱收倒转来。他有搭配融资，我要顾他的融资，然后又要让他赚钱。这是一件工程，不简单的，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做，要靠经验。你遇到了很多问题啊！我遇到很多投资人，买一拖拉股的股票，一拖拉股那是哦，黄金保障，那么假好嘞，哇，这坑会赚钱呢。结果一拖拉股，咱拍档股下，弄得追高高啊，跌低低，都是赔30-40%。你要抬落，抬落心肝会疼啊！投资朋友，只是你爷呢，我了解，抬落心肝会疼，我嘛了解，但是事实上摆在眼前就是安尼。那我们就要重新再来啊！重新怎么再来？就是要找一个有经验的老师，买好的股票。像我这个也跟你讲，3019，这嘛是未歹股票，这将来嘛是希望啊。今天不是涨停板，对不？啊，我跟你讲，这阮有的股票今天不是涨停板，对不？是不是？啊，整理完毕，即将上涨，对不？啊，这就是这感测元件，那汽车的赛巡有无？头前迄个。你开的时候，或者汽车倒车的啦，啵，那个就是嘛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不是个涨停板啊！我不是在追求涨停板，我不是今天才买的，拜托，我不是今天才买的呢。亲爱的投资朋友，啊，我都是买来等它涨停板。譬如你现在在现阶段来讲，你要怎么做？啊，买一些金融股也没关系啊，像国泰金啊、中信金这些买在不？这升息抗通膨。现在还不怎么样了，以后你就知道了。黄世明都是讲在前面的了，拢是讲会讨钱了。这个时候内行人看门道，外行人看热闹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十大科技股自动驾驶现在也开始发酵了 ，IGBT 这个感测元件，对不对？那么 AR VR 也来了，你看 Micro Mini 这个，我就跟你讲，这个时候我就跟你讲啊，你上个月听我的话，是不是赚到钱？以前你每天去追涨停板的那些标股先生，你赚得到钱吗？那么是的嘛，是的不好，爱实在，脚踏实地，一步一脚印，精细操作，这是你需要的，对不？基本面好，技术面佳，筹码面好，用心选股，你就会赚到钱。黄世明不与主力挂钩，买卖无档股票，带进一定带出，远离到达不做死多头。亲爱的投资朋友，补涨股一直上起来了。我就专门买补涨股，就会涨停板给你看，有没有看到涨停板？对不对？来，快速机动专案，隔日冲、三日冲，追求绩效，长短配置，花时机财，压估值就是会赚，不用多。你参加的老师包山包海买20-30档，你50万怎么买？黄世明带你买2-3档就够了啦，一档更棒了，一档接一档，获利无二档。欢迎你参加我们 LINE 小老鼠莫尔5168 Telegram。ID 小老鼠莫尔5168，欢迎大家一起来。我们今天会贴上金融股的获利能力等等。那么亿万家族五家够五家，欢迎大家参加。想要赚钱的，心动不如行动，打起电话来，跟着黄世明来布局，你会变成市场的长青树、长盛金。不要做短命鬼，各位好好的把握任何赚钱的机会，参加我们快速机动专案。让你花时间财，谢谢各位，再见，拜拜，祝大家明天操作顺利，赚大钱，谢谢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。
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